见其车知其人。过去在经济好的时刻呢，一个人其实很多人都有1台车、2台车，甚至3台车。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如何在不景气的时刻，我们要如何能够开着这里的车子，心爱的爱车，又能够彰显自己的身份，乃至于跟家人分享，包括个人用车、家庭用车，还是上班呢，或者休闲，都要兼顾到。特别是这台车子，因为它在外观设计上面是，你可以发现，尤其是新一代的日本车，非常的 fashion。在这种设计情况之下，走到哪里，甚至到大饭店，气派大方，完全不失礼貌。所以我觉得它在这种整个强调个性有型的时候，是可以去选择这种车子的。我觉得这台车真的是非常非常实用的一款车哦。为什么？因为我1个星期7天都用得到它。以往我在开房车的时候，平常是当然没有问题，可是到假日真的想休闲的时候，要你近一点的小小的移动距离也就算了。如果有时候要跑远一点，或者有时候你是3代同堂要一起出门，那你根本是要自己开一台车，还得要叫一台计程车，还得要想办法再另外开一台车。那但是从我换了这台车之后开始呢，这部车让我一个星期7天都可以好好的运用它，我觉得非常非常的棒。它具有房车的一个车辆设计，它也具有休旅车的大度量与功能性。它整个开起来的感觉，就像是一台舒适又精准的一个房车。我自己是一个比较喜欢开快车的人，所以我那时候从房车换到休旅车，我本来想说我的快乐生涯就此结束。没有，我换到这部车之后我发现它甚至比一般那种日系的小房车的那种操控性还要好。它的动力性能，尤其是在国产车来讲，蛮值得推荐的。就是说，它还有所谓的4速手自排的一个车辆设定，它呢偶尔可以满足你小飙一下的一个乐趣。如果说从车辆的严格来看，这一代的车子，它已经延续了比上一代进一步的放大。在第2排座椅是我觉得我很满意的地方有时候我只载我爸爸妈妈出门的时候，我希望他们坐得舒舒服服的所以他在第2排座椅我就可以把它变成2张独立的那种很像沙发椅的那种感觉都还有扶手但是如果有时候全家都挤在一起的时候，我真的需要多一个座位的时候它也可以再变出1张座位来。传统上来说，这一台车子有一个很大的不同点，就在它的中控台的设计，它把排挡杆跟中控台是融合一体。那在这个情况之下，你可以比较有掌握，跟车子的动态表现来讲，你可以比较融合一体。特别是它这个，中控台的萤幕是伸手可及，它最远处也让你可以方便说，在行驶路线的时候，你可以很轻松的一个去操作。特别是当你直接握了方向盘也好，你发现这一种比较 sporty 的一个操作界面来讲，你可以发现它很听话，它是非常听话的一台车子，乃至于说在整个一个行路过程中，会让你还蛮意的。汽车它毕竟是一个交通工具我希望的是它可以在我有需求的时候，它就可以满足我。